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多谢。慢点，慢点。坐会儿，坐会儿。谢谢、啊，谢谢。现在怎么样？特别疼吧？好多了，谢谢啊。哎，没事儿。哎，我刚才我百度了一下，百度上说女性生理期的时候应该喝一点那个红糖水。啊、嗯，哎，那是你家厨房吧？我上厨房给你找找去。哎，没事没事，你坐好，好好<我>坐，<我>你坐着，我去找。哎。 不行啊！嗯，那勺，勺不能乱放啊！你，哎，锅锅锅掉了，没事儿啊，没事儿。我，我可以不喝的。 没事儿、啊，走。叮咚，来，看。谢谢。尝尝。谢谢。快喝，快喝。 甜吗？你尝尝。我我我又没来生理期，我不尝，我不尝。你喝，你喝。拿勺，用勺，用勺。你手怎么了？没事儿。<laughs> 我看看。没事儿，真没事儿。我看看。没事儿，哎呦，真没事儿，哎呦，烫了一下。怎么烫伤了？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没事儿，我一大老爷们儿，我不至于。我给你吹吹。 天不早了我，我要回家了。啊，明天见。胆小鬼。在呢。嗯。 说吧，有什么事儿求我？哎，还真有个事儿求你，就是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亲了一个女孩。这事儿你问过了？不是，这次这次不一样，这次他是主动的，是他故意的，他的啊你，你故意的啊？你丁东同意 你就亲他，我会负责任的。你负责谁说是我了？又又又又这么说？就一个字儿，喜欢不喜欢？那是一个字儿啊，那是一个词儿。嗯嗯、啊。啊、嗯，勉强，有那么一点点。喜欢就去追呀，告白。不是我咋告白呀、啊？我不会呀、啊。<laughs> 还有你不会的事儿呢。啊。那教一句好听的，我听听。 嫂嫂，哎，都你的，都你的，找对人了。我纵横霸总小说数十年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，这点小事告白基础。这个，男性的魅力。哦，对，我要那种就是尽显男性魅力的那种。男性魅力啊。 嗯哼，没问题。真的、啊。嗯嗯。嗯。啊！鬼啊！哎呦呦！抱抱抱抱！没事儿啊。哎呦，哎呦呦呦！ 公司没鬼，公司没鬼啊！哎呀哎呀！啊，你抱，你抱紧点来，就不过来了啊！啊,啊，没事没事没事。我好怕怕呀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哎呦，好了啊，差不多了，好了。哎，哎。就这招，就是这招、嗯，来，yes。<laughs>